被称为鸟界的模范夫妻。夫妻协力共筑温馨鸟巢，犀鸟到了繁衍的季节时，会找到合适的树洞，建造一个培育后代的巢穴。当雄性犀鸟找到心仪的树洞后，便开始跳起犀鸟界特有的舞蹈。这时，雌性犀鸟会被吸引来到旁边。经过一番仔细的检查后，雌性犀鸟对洞穴和对象都十分满意，两鸟就此结为一对夫妻。都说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，但犀鸟对伴侣十分忠贞，这种情况几乎不会发生。结为夫妻后，双方这一生只会有这一个伴侣，即使对方不幸逝去，另一方也会独守空房。为了准备婚房，犀鸟夫妻费了一番大力气清理干净树洞。清理完毕后，夫妻俩还要寻找封闭洞口的建材，泥巴就是这其中的主要材料。当洞口大小恰好能够进入时，雌性犀鸟便会钻进巢中，用自己的粪便来填补洞口。雄性犀鸟会接着寻找材料来封闭洞口，同时泥巴之中还会放入一种有毒的虫物，这样可以阻止其他虫子靠近。双方像是做茧一样，将洞口慢慢填补，到最后只剩下一个洞口用来喂食以及排泄。这样的洞穴能够抵御大部分的危险。雌性犀鸟会在洞中生下鸟蛋并孵化，小鸟孵化后，家中多了好几张吃饭的。作为丈夫的雄性犀鸟开始忙碌起来，每日奔波在树林中寻找食物。鸟类每次能够携带的食物不多，雄性犀鸟只能是进行多次的往返，还要到处寻找吃食。当幼鸟逐渐长大，需要的食物也越来越多，依靠雄鸟一个人捕食已经供不上需求，雌鸟便会破开洞口飞出洞穴，帮丈夫分担压力。在夫妻双方的协同帮助下，洞中的幼鸟们很快长大，一个个都离开洞穴飞向远方。犀鸟三兄弟因食物反目成仇，老三被活活饿死，老二被蜜蜂吃成枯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在犀鸟的洞穴中，犀鸟妈妈会陪伴幼崽们度过最弱小的一段时光，但当雏鸟逐渐长大，仅靠犀鸟爸爸一只鸟很难提供这么多的食物，犀鸟妈妈便会离开洞穴，一同踏入寻找食物的队伍中。然而离开了妈妈的视线后，洞穴中便出现了残忍的一幕。因为孵化时间的不同，雏鸟之间会有体型上的差异，这就使洞穴之中产生了霸凌事件。最大的雏鸟凭借的体型优势，牢牢地占据着洞口，获得了被喂食的优先权。这只雏鸟会尽可能地占据父母带来的每一份食物，这样就使体型差距越来越大，最终导致恶性循环。每次只有大雏鸟吃满足后，才能轮到其他雏鸟。洞外的犀鸟夫妻因为洞口大小的原因，即使察觉也无法阻止这件事。犀鸟夫妻只能尽可能地给雏鸟们提供更多的食物，但在干旱的季节，能获得的食物十分有限。由于大哥将食物彻底垄断，剩余的食物根本不足以支撑雏鸟发育。在这种老大吃肉老二喝汤的情况下，老三根本得不到一丝食物。在犀鸟夫妻看不到的角落里，早已化为了一具枯骨。大雏鸟在这种丰厚食物的喂养下，发育速度超越了同龄犀鸟许多。它感到了时机成熟，将洞口打开，钻出洞穴，伸展了一下自己那早已丰满的羽翼，飞向了更加宽阔的天地。此刻的它是如此得意，而它仅剩的同胞却缩在洞穴中，因为没有完全成长，无法飞翔，只能等待着父母的喂食。此时，同一树上另一处，一只知了缓缓爬上了树，咬开了树皮，吮吸着树枝。洞中的雏鸟还不知道自己会即将面临灭顶之灾。知了因为贪嘴竟害死犀鸟，可怜的幼鸟被活生生吃成枯骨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这只知了爬上树梢，准备饱餐一顿。饱满的糖分从树中流出，一只蜜蜂被吸引了过来，但它们不仅仅注意到了树枝，还发现了犀鸟的巢穴。这样一个树洞对蜜蜂来说也是理想的筑巢场所。犀鸟蜜蜂之间因此发生了冲突，蜜蜂要将这个消息传递回去，以便引导大部队前来，但犀鸟不可能让这件事情发生。靠近树洞的家伙被犀鸟一个接一个的啄死，犀鸟每次动嘴都十分精准，大部分蜜蜂都被犀鸟杀死，不过总是还有漏网之鱼。将树洞勘察完毕的蜜蜂躲过了犀鸟的攻击，将这里的信息带给大部队。不多时，树洞便被蜜蜂占据。寻找食物的犀鸟夫妻回来，看到树洞内外无数的蜜蜂，只能站在远处的树枝上，发出凄惨的悲鸣，试图唤出洞中的雏鸟。但树洞里的雏鸟早已被蜂群淹没，可怜的雏鸟还没有飞行的能力，只能在树洞中等待着死亡。它的肉与内脏被蜜蜂分食，像雕塑一般摆在蜂巢之间。蜜蜂迅速地发展着新巢穴，将蜂蜜填满蜂巢。寻找蜂巢中的蜂蜜，对马赛人来说是传统，也是喜爱的美食。爱吃蜂蜜的马赛人对于找蜂巢有着特殊的方法，在当地有一种叫做象蜜鸟的鸟，会引导人类和蜜獾找到蜂巢采食蜂蜜。马赛人会跟随着象蜜鸟的步伐找到蜂蜜。蜜蜂的伪针和成群的数量，对于多数动物来说是头疼且致命的，但马赛人对付蜜蜂有着简单的办法，利用烟熏的方式能够给蜜蜂火灾的信号。蜜蜂遇到烟雾后会迅速离开这里，马赛人便能轻松地取到美味的蜂蜜。